嗨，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我是你最喜欢的中文博主榴莲。为什么今天见不到我的人呢？因为最近我都不太想出镜，而且我不是跟你们说过吗？我这个人非常非常的懒。虽然我录视频的那个设备非常简单，我只要架上那个支架就可以了，但是我总觉得好麻烦，就迈出那第一步就很麻烦，所以就怎么简单怎么来，不然我永远就做不了任何东西。现在我录这个音频的话，我只需要打开我的手机，打开语音备忘录就可以了。所以今天就尝试一下这种没有人的这种真真正正的播客的这种形式，好不好？今天我想说的，其实这几个星期我去干了什么呢？好，我去旅游了，大家，我也去旅游了，我去了西双版纳。其实我想在西双版纳给大家录视频的，但是因为玩的太开心了，完全没有时间录，也没有那个精力去录，因为每天都玩的非常非常的累，非常疲倦，导致我完全就没有办法去录制视频，你们知道吗？是，而且其实我已经想好，我在去玩之前我已经想好录制视频的内容。我去玩的时候我也有想到录什么东西，我就是没有办法，没有时间，没有精力去录，你知道吗？我去玩之前呢，我就想到好几个主题，但是今天的话，我就先讲一下我在西双版纳的事情吧，好吧？为什么选择西双版纳呀？第一，我从来没有去过，虽然很多人啊，很多朋友啊，很多一些网络上的一些推荐，他们都说西双版纳是一个商业化非常非常严重的一个地方，好坏参半的那种感觉吧。如果你是不太值得去游玩，反正我听到的反馈就是不太值得去游玩的一个地方。它的第一，商业化非常严重；第二，它的一些本土的一些人文的一些精华、一些文化，其实已经被覆盖的非常严重了。说的商业化，人为的去把一些本土的一些文化一些人文的东西去修饰、去修缮。很多人在那里摆摊，但是摆摊呢又不是一些什么正宗的一些人文产品，而是一些义乌小商品。你可以在其他地方，甚至是在拼多多啊、淘宝这些地方买到的东西，去形容一个地方商业化非常严重，这么个意思，商业化。那西双版纳其实就是因为我家去西双版纳刚好新的航线开了，飞机票非常的便宜，我就想着反正无聊嘛，不去又白不去，所以我就买了机票去了。但是去了之后，我个人觉得，因为我不爱逛景点，我不是那种逛景点的人，我觉得景点非常的无聊。我觉得景点它就是一个某个地方它的为了促进旅游消费而人为制造出来的东西。当然，还是有一些本地的文化结合在一起的，什么总佛寺啊，就是一些寺庙，它当然是有自己的一些文化在里面的。但是我个人依旧是觉得太空洞了，太空洞了。我不知道为什么，我不喜欢去逛景点，除非是那种真的非常震撼的那种自然景观，还有黄果树瀑布之类的这种这种自然景观，我是可以接受的。但是如果你说是人文的一些景点的话，我不喜欢，我不会选择去的，我也不会选择花钱去这种地方的。那我去西双版纳，我去干了什么？其实我一开始我只提前预定了两样东西，一个就是它西双版纳不是热带雨林嘛，我就提前预约了一个比较小众的徒步路线，是他们本地和他们反正我进到去是云南交头，它在开发的一片区域，里面呢你需要和里面的人合作，做一个快艇、小飞艇去在湄公河，就是我们中国叫澜沧江，它的下游的分支就是东南亚的湄公河。那我们在澜沧江上大概要开个半个小时的一个路程才能到达那个地方。
非常隐秘的一个非常小众的一个路线。他们向导也跟我们说，他们每天限流是100个人，所以无论是旺季啊还是什么都好，超过100人他们就不接了，就再多的客人他们也不接。一来是要保护生态环境，二来呢是他们合作的这个地方呢也是有人数的限制这样子。那为什么我会选择这个地方呢？第一，它限流，因为我在网络上看到，小红书上看到的大多数都是什么基诺山，对，99%的西双版纳的徒步路线都是基诺山。然后我看到，哇，真的太多人了，我个人是非常非常不喜欢太大众的一些东西，可能说我高傲，说我什么什么样都好，太多人喜欢的东西我反而是不喜欢，我不太喜欢去跟随大众去做一些东西，所以基诺山它太多人去选择了。第二，基诺山它的话，它是一条涉水的徒步路线，它需要你有防水的衣物，以及穿着雨靴去徒步。我觉得徒步你本来你就要选择一个舒服的鞋子去徒步，对不对？你穿着雨靴啊，你怎么去徒步啊？我就觉得这是非常不合理的一件事情，我就觉得很麻烦。我觉得我脚如果穿着雨靴去徒步一定是非常难受，所以就算了。对，我就去，而且很神奇的是，我去参加了这个小众的徒步路线。其实我很久很久很久之前我就有关注，就有收藏他们这条路线了。去年我就有关注和收藏这条路线了，就非常的神奇。我决定去西双版纳的时候，我就想到，反正我之前就是收藏了，而且大家的反馈好像都很好，那我就不要想那么多了，直接就这条路线。而且它其实我个人觉得它不贵哈，它可能是比起西双版纳它的其他的平均的一些徒步路线，比如在基诺山上的一些徒步路线，可能只要平均是200多一天包餐食这样子的一个徒步一日团。那我报名参加的呢，它可能是360块钱一个人一天的一个徒步团，它可能比在西双版纳的一些平均的一个一日徒步团的话，价格会稍微高那么一点点，但是我觉得真的完全不算贵了。大家还记得我去贵州去探洞嘛，就是洞穴探险，那个才是真的贵，我是真的觉得贵，要1000块钱。我觉得我都参加了，我觉得360块钱一天的，我觉得真的是非常便宜、非常划算的一个徒步路线了。它真的是整整一整天，我是9点钟出发的，坐船啥的，大概10点钟开始正式的徒步吧，一直是玩到了下午的4点半，真的非常非常非常划算。就玩的非常好，非常尽兴，但是真的也很累，非常累。它有很多那种需要体力的一些项目啊，爬树，爬差不多15米吧，那棵树有15米左右，我看还是20米，反正需要徒手爬上去。第一位上去的那位大哥下来，他就虚脱了，我看他嘴唇都开始发白那种，确实非常累。我觉得那天的徒步行程的话，爬树的这一个项目特别特别累人。反正我那一天徒步团结束当天晚上我就中暑感冒了。这里顺带一提，西双版纳的气候3、4月份跟泰国跟东南亚他们的气候一模一样，非常非常非常的闷热。我家已经是靠近海南靠近热带这边的，平时就已经非常热了，但是西双版纳的气候居然比我家还要让我难以接受，你们可想而知版纳是有多么多么多么的难以忍受的热。它是因为它还没有到雨季嘛，它泼水节它5、6月份之后呢，它就是雨季了，它会偶尔时不时的下一场雨，气候会湿润一点，舒服一点吧。但是它在雨季之前它是不下雨的，就你能想象36、7度的一个天气，太阳炙烤着你，没有一滴水，
就非常非常干燥的情况下就能够把人给活生生的弄中暑、弄感冒、热感冒那种，就非常的可怕的一个天气。我那天徒步，我就是顶着这样的一个天气去徒步，当天晚上回来我就中暑感冒，真的是版纳的这个天气真的是太熬人了。谁能想到我回到家里来，我反而还觉得家里的天气更舒服呢。其实我一直非常喜欢云南的天气的，但是那是在我去了版纳之前反正我去了版纳之后，我就觉得版纳这天气真的跟泰国跟东南亚一模一样。我刚好是在它最热的时候去的，3、4月份嘛，它热带雨林这个气候最热的一个最难受的一个时间段去的，我就哇天呐，真的很难受。对，这个是我不是说我只报了我去版纳之前我就只提前预定了2个行程嘛，一个就是徒步的一个行程，另外一个就是对，拍写真拍写真。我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会有爱好这个习惯，就是去到一些人文文化气息比较浓郁的一个地方，我就喜欢在那里拍写真。比如我去贵州，去荔波七手拱、小七孔，忘记了，反正就是去贵州，他们那边是苗族嘛，我就喜欢穿他们苗族的服饰，然后在他们的这个景点上面拍写真。然后呢，去香格里拉，我就穿他们的传统的藏服去拍写真，在他们的这个景点拍写真。然后我去到了西双版纳，西双版纳它是傣族嘛，就是我很喜欢在这些人文气息比较浓厚、少数民族的地方，穿上他们的传统的服饰去拍写真，就是这种地方而已。而如果你让我去到一些大城市，我就不会干这种事情了。但是我去到这种少数民族的地方，我真的是喜欢留下这种写真这种照片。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是从什么时候开始，我以前不是这样子的，我以前其实有点鄙视这种穿这种衣服去拍照的人的。其实我记得了，就是我疫情的时候，一几年啊，那是疫情的时候吧，20年、21年，我和家里人去内蒙，然后认识了个小姑娘。小姑娘她就是非常喜欢这种写真留念的东西，她自己会特地去租一些传统的服饰，自己去拍照这样子。然后我就从那一次起，我就好像被她感染到了。我觉得对啊，你去到一个这种少数民族的地方，为什么不留下一些相关的一些回忆呢？对吧？好像是从那次开始，我就会挺喜欢这种写真啊、少数民族的服饰这种东西。对，然后很多时候我去旅游的一些大头就是写真，因为我都是挑一些比较和我眼缘的。那我眼光又很高，我审美又非常好，和我眼缘的都是一些很高端、很高级的一些摄影馆，你知道吗？然后我每次旅游的一个大头就是拍写真。然后这里又是一个很神奇的一个体验，就是我拍的这个写真的这个摄影师他居然也是广东人。然后因为我虽然是个 I 人，但是我可以是一个非常能社交、非常非常能社交的一个人。然后我就认识了跟我拍照的这个摄影师，她是一个瘦瘦小小的妹子。但是拍照非常好看，真的确实非常好，非常有感觉这里就是另外一个故事了。糟糕，就讲到这里，讲了快十几分钟了。我的版纳的这个故事我还没有讲到1/3，我的天呐，我觉得要分上下2个部分来讲了，大家，好吧？我不知道下部分我会不会选择视频的方式，如果我实在真的非常懒的话，我可能又是这样子音频的方式出现，好不好？毕竟大家体谅我一下 ，bear with me please 。我真的是非常非常懒，对不起大家。好吧，那今天就是我这个版纳的一个行程的一个上半部分吧，也还没到上半部分，其实真的1/3都还没讲到的。但是我看到时间好像也差不多十几分钟了，
那我们剩下的部分我们分到下一期视频再讲，好不好？非常感谢大家的收听，今天也谢谢你观看和收听我的视频，那我们下期再见了，拜拜。